干红小生郑恺在微博晒出四张与热巴的搞怪合影，并配文称大脸杀。照片中郑恺和迪丽热巴两人不顾形象，实力扮鬼脸，时而嘟嘟嘴，时而大搞鼻孔杀，喜感十足。郑恺晒出两人的搞怪表情包合影，瞬间成为网友们关注的焦点。不得不说，郑恺是一位大暖男，十分善解人意。录制跑男时，他就像个大哥似的照顾热巴，曾经为保护他伸出的绅士手一直广受好评，就连私下的拍照都十分有心。照片一经发布，便有网友表示郑恺超贴心，主动让热巴站在后面变小脸，负责貌美如花，而自己可以站在前面不惧大脸，好暖。当红小生郑恺在微博晒出四张与热巴的搞怪合影，并配文称大脸杀。照片中郑恺和迪丽热巴两人不顾形象，实力扮鬼脸，时而嘟嘟嘴，时而大搞鼻孔杀，喜感十足。郑恺晒出两人的搞怪表情包合影，瞬间成为网友们关注的焦点。不得不说，郑恺是一位大暖男，十分善解人意。录制跑男时，他就像个大哥似的照顾热巴，曾经为保护他伸出的绅士手一直广受好评，就连私下的拍照都十分有心。照片一经发布，便有网友表示郑恺超贴心，主动让热巴站在后面变小脸，负责貌美如花，而自己可以站在前面不惧大脸，好暖。还有网友说小猎豹好帅，好懂女生。据悉，同为某品牌代言人的郑恺和迪丽热巴此次是在西班牙巴塞罗那合作拍摄广告，令人期待。